这个活我也不知道啥回事。今天明明是周六，但这辆50宏光快递小哥却说刚刚检测站过来的，废气检测不合格。他这种不是废气不合格，这是测不了废气，因为消声器都穿了一个大洞。这边的却只要消声器穿孔漏气的都不让过线的。但我想不明白的是，现在周六检测站的也上班吗？之前可是周六日都是休息的。小哥还特意叫汽修工赶紧搞好，还得复检的，快修是咱们的标配。你看现在好了吧？顺利完成开门第一单，午饭有着落了。接着来第二单，福田货车。大哥是来问康明斯的发动机换机油会不会？看着大哥说的这么奇怪，我回大哥说这个不就简单的要死吗？不要说康明斯了，就特斯拉来了我也得会换。大哥这玩意还喜欢加机油精，那加吧，你喜欢就好。这个项目真的简单的要死，轻轻松松几百块又到手了。丰田卡罗拉开快一点就飘，而且会左右乱摆，跟随着底盘一响。这种故障修起来很难吗？我看你是没碰上简单的。这辆车的故障点很明显，就是方向机损坏了。你看这个方向机的齿条轴都松松垮垮的，不异响才怪。兄弟们不要羡慕哥，没办法，汽修工遇到的故障也就那样简简单单的。不单单方向机坏了，就连这个球头也坏了，松松垮垮的。配件方面不要担心，那里坏就换那里，一如既往通通现货安排。你看现在新的方向机的轴是非常紧的，旧的轻轻的用手都感觉到松动。这个拆装步骤也是驾轻就熟了，流程一切按主机厂指引。方向机固定就5颗螺丝，用时59分60秒顺利完成任务。你看现在紧了吧？动手，轻轻松松，几百块又到手了。接着来今天最后一单了，这单其实我都不想接了，因为门口开挖了，场地有点复杂。但是这单就是前面那位康明斯大哥介绍过来的，应该是朋友吧？这辆也是康明斯的发动机，要做的项目也是换机油。既然介绍过来的，那就顺其自然吧。而且换机油也不需要太多的时间。不得不说，这个塑料的机油滤芯是我遇到最好换的机油滤芯，不需要专用工具，就一个大飞搞定，10多分钟顺利完成任务。大哥表示非常满意，爽快付了款，动手，轻轻松松，几百块又到手。该死的魅力，门口都给挖成这样了，还来车，日产骐达。还好只是换一对雨刮片而已。大哥也是要求挺高的，测试都比常人久一点，不过没关系，咱们的产品是经得起考验的。你看好了吧？根本停不下来，又来了一辆本田凌派。还好只是买一瓶洗车蜡而已，要是维修的话就得转院了，因为有一辆大工程车即将占用门口的工位了。今天也就这样吧，又是轻轻松松赚钱的一天。